车子有很多老铁问咱们，就是你们家的鸵鸟喂的什么东西啊？怎么看上去个个都是这么精神饱满，是吧？毛色发亮，都让它吃什么呢？这一天，今天我让大家看一下咱们家的鸵鸟，然后给大家说一下这个鸵鸟为什么比较好。看看咱们家喂的这个非洲鸵鸟，大家细看一下这个毛色是不是非常的油亮？就是那一只黑鸟，看到了吧？这个毛的颜色，近距离大家看一下，是油黑油黑的，是吧？这个嘴也发红，看它的脖子这个地方的毛多漂亮。这个母鸟现在正在抖翅膀，抖翅膀就是马上就要下蛋了，发情呢。现在是中午12点半，这个鸵鸟我现在还没有给它喂呢，等2点左右吧再喂。像咱们的鸵鸟呢，现在就喂这个花生秧草粉，跟这个饲料拌着吃就行了。为什么喂这个花生秧草粉呢？它这个草粉里面主要就是含这个蛋白成分比较多。它这个鸵鸟就是下蛋吧，还有就是长个子的时候，就是多喂它一点这个含蛋白比较高的东西。这个呢，就是有助于它的发育，就是这个毛色吧，也是非常的鲜亮。还有就是那种做了豆腐以后用的那个豆渣，那个也可以喂鸵鸟。就是不要变质的就行，那个豆渣含那个蛋白吧，也是非常的高，这个鸟吃了是非常的好。在下蛋期间呢，我会喂它一点鱼粉，就是你在网上买一袋，那个是100斤的，分进口跟这个国产的，进口的要好一点，有500多一袋的，国产的有200多一袋的。就是主要是含蛋白吧，蛋白含量高低。这个鸟吧，它非常就是喜欢扎堆儿，就是喜欢人，就是你上哪儿去，它就跟着你。这个鸟也没有攻击性，非常的温顺。大家如果对鸵鸟养殖感兴趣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留言，我看到了给大家回复。那今天咱们先聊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咱们下期再见。